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麦子学院。接下来就由我和大家共同学习一下 PRP 从入门到精通这门课程。那大家呢可以管我叫 King。我们这门课程呢分为几个阶段。首先我们学的第一阶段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入门篇。在学习之前呢，首先我们需要了解一下我们学的这个是什么，对吧？学完它之后，我们能用它来干什么？那么首先说到 PRP 呢，它的官方解释 PRP Hypertext Preprocessor 是一个超文本的预处理器，是服务器端的一个脚本语言。那再用大白话说的直白一点，那什么是 PRP 呢？其实大家平时能用浏览器打开看到的功能，我们通过 PRP 呢都能实现。所以说 PRP 的功能呢还是很强大的。那我们也主要是通过 PRP 来创建来搭建我们动态的网站。那可能说到这儿呢，有的同学会想了，那什么是动态网站呢？那是我们平时看到网站中有动画，或者说网站能动，这就是动态网站吗？哎，那你就错了，对吧？首先，动态网站不是指具有动画功能的网站，而是指网站内容呢，可根据不同的情况动态变更的这样一个网站。那简单的说呢，我们动态网站就是有交互的网站。一般呢，我们通过动态网站呢，都是通过数据库进行架构的。而像我们通过 HTML 代码组成的这些网站呢，它就属于静态网站。那么动态网站和静态网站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简单也需要了解一下。那首先呢，动态网站呢就可以实现静态网站所实现不了的功能，对吧？像大家平时都用百度，对吧？没事想百度一个东东，对吧？或者说大家都用逛淘宝、逛京东，你想搜索个商品，当你在搜索框中写完这个内容之后，一点搜索，内容是不是就出来了？那这就是动态网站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和数据库有交互了。这是静态网站所实现不了的。所以说第二呢，我们这个动态网站呢直接就可以和数据库进行交互。那使我们的数据呢更新起来也更方便。而静态网站呢它不可以直接使用数据库。那只能将数据呢完全的写死在我们的这个页面中。那这样当你想更新数据的时候，那就很麻烦了，你需要重新写，对吧？那第三呢，我们动态网站呢是跑在服务器上的，而不是像我们这个 HTML 页面，你写完之后呢，只要电脑上有浏览器，你双击打开就能查看。那最后呢，我们的动态网站呢，它的后缀名啊，或者说扩展名，一般都是 PRP 的，或者 JSP 的，或者 ASP 的。而像静态网站呢，一般你看到的都是 HTML、HTM。或者说 SHTML 等这样的一个形式。那这就是我们的动态网站和静态网站的一个区别。那知道了区别以后呢，我们如何来开发这样一个动态网站呢？对，首先呢，我们通过 PRP 来开发，这个不用说。那在这儿呢，向大家介绍一个黄金组合，就是我们的 LAMP LAMP。那 LAMP 都代表什么呢？首先 L Linux 操作系统， A 阿帕奇它就是一个小软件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的电脑上安装了这个小软件呢，那现在你这个电脑呢就是一个 Web 服务器。接着 M MySQL 我们的数据库，就像我们数据都是保存在数据库中的。那最后这个 P 不用说了，就是我们要学习的这个 PHP 。那为什么叫它黄金组合呢？首先我们这些软件呢，介绍这几个软件都是一个开源免费的一个自由软件，它也是我们当今开发动态网站的一个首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LAMP 组合呀，首先它的简易性、低成本、高安全性、开发速度快和执行灵活，具有这些特点，所以说它在全球发展使用也较多，而且越来越多的企业呢都将这个平台架构在我们这个 LAMP 之上。那说了这么多呢，可能同学已经想跃跃欲试了，对吧？但是不要着急，我们在学习之前呢，首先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好的学习方式，因为一个好的学习方法呢，能给大家带来事半功倍的一个效果。那凭着我多年的这个授课经验呢，给大家总结了这样一个 3WEH 的一个学习方法。什么叫 3WEH 呢？首先三个 W， What、 Why、 When。 EH 呢就代表 How。那首先我们在学习这个东西之前啊，或者说学习这门技术之前，你要知道我们学的这个是什么，就是我们所说的第一个 what。 第二呢，我们要知道为什么要学习它，
它能跟我们解决什么问题，我们才要学习它。第二个 W， why， 为什么。那第三呢，我们也需要知道学完这个知识之后呢，我们什么时候来使用它，什么时候会用到它，也就是我们第三个 W， when。 最后呢，要学会如何灵活的使用它，举一反三，达到融会贯通的这样一个状态，就是我们最后一个 EH， how， 如何来使用。好，那么同学们呢，我们所学的编程呢，更多的学的不是代码啊，不是代码如何来写，对吧？记住，程序的真谛是思想，是我们的编程思想。所以说，我希望呢，同学们在接下来的学习过程中呢，更多的是来注重培养编程思想，而不要死学，或者说你说我把这个代码就记住靠背。首先呢，人的记忆力都是有限的，对吧？而且你光把这个代码背下来没有用，背下来的情况下呢，你只能在这儿会用，换了一个环境你又不知道如何来用了。所以说，不要死学代码，更多的慢慢来培养你的编程思想。如果编程思想有了啊，不论你学习 PHP 也好，学习 Java 也好， iOS 也好，学习什么都能得心应手，这也是我给大家提的这一点要求。好，那说了这么多呢，我们还没有说到我们这个正题，对吧？这是上课之前的一些准备工作完成了。那好，那我们一起来开启我们这个 PHP 的神秘之旅吧。